只有你想不到，还没老八不会修的。不出意外，老八师傅这是又来大活了。从这边看，这东西的裂缝还不明显。来，换个角度，就问你裂得过不过分吧。至于这东西是啥，不知道；这东西咋坏的，也不知道；这东西用在哪里，更不知道。不过接这活的师傅说，凭他几十年的经验，感觉应该不是用在手表上的。坏到这个程度，搁咱们这儿估计早就回炉重造了。不过在老八这儿，那就另当别论了。既然已经拉到修理厂，那说明在老八师傅眼里，这东西只能算是略有磨损，简单修一下，保不准还能再用个2、3代。看上面打的补丁，估计上次维修应该是在2、3代之前。就这一会儿的功夫，老八师傅已大概想到怎么来修这个东西。接下来就是利用航吊把这东西移到对应的维修工位。看这个物件的造型，各位有知道是用在哪里的吗？有的说是用在水轮机上的，有的说是大型砂石场一些机械设备上的。但不管用在哪里，能磨损到这个程度，那真的是用到了极致，估计本钱也早赚了回来。一未完成，老八师傅这会儿则拿着一个水平仪进行一个倾斜角度的测量。这样做也是机加工前最基本的一项要求，只有保证足够水平，后期处理才能更加精准到位。像磨损到这个程度，想修复到出厂的样子，在老八师傅这里也不是不行，前提是费用到位。然而综合考虑，雇主的要求也不高，只要保证上面的圆环跟底座紧密连接一起就行。方式方法则由老八师傅来定，因为中间的连接梁维修起来过于费事，师傅想到简单直接的办法，就是通过上下定位打孔，加装螺杆，把2个部件连接到一起。像这么大的物件，钻孔的直径想必也小不到哪去。师傅这会儿则是用细的钻头进行定位开孔，后期当然还要循序渐进换用更大直径的钻头。这期间，老八师傅先后用4种不同直径的钻头进行操作，钻好一个孔，大致用时1年不到；8个孔，8个1年不到，细算下来起码几个钟头。与此同时，根据最终钻孔的直径，这边另外一位师傅则在准备固定用的螺杆，因为没现成的东西，师傅还需临时进行加工，固定好铁棒，调整好刀具，剩下的就是机器自己操作。因为过程实在漫长且无聊，师傅只能坐在一旁刷着美女视频打发时间。然而到了一些关键点上，师傅立马切换状态，该量的量，该调整刀具的就调整刀具，丝毫不敢有一点马虎。铁棒车到所需直径，师傅这会儿则开始在这端车出螺纹。过程顺滑，角度深度精准到位，这无疑是师傅技术熟练的展现，也是其对工作认真负责的体现。最终经过多次的车销优化，螺纹已相当漂亮，就跟新加工的一样。而这个场面，则是师傅对螺杆这端多出的部分进行切割，2、3千度的高温火焰在触及铁棒的瞬间，火星四射，滋滋作响，切割的速度还是比较快的。切割完成，这一端老八师傅经过考虑，接下来同样也要车出螺纹，方式方法基本与前面类似，最终能拧上这个型号的螺母即可。估计担心只是这样拧到一起不太保险，师傅随后又将2者焊接至一起。焊接完成，为了适配圆环上的钻孔，老八师傅接下来将螺杆放置车床，利用车刀对其进行一个切圆处理。该说不说，虽然加工难度不大，但整体制作下来也是非常耗费时间的。此时再看这边负责钻孔的师傅，圆环上的孔虽已大致钻好，但为了适配螺杆，师傅这会儿则在孔的顶端进行扩孔操作。
这个环节最为关键的就是刀具还有中心位置的确定。老八师傅这里仅凭双眼，一把直尺就能把误差控制在1微米之外，可谓非常自信。扩孔完成，此时还剩底座没有打孔，师傅这会儿便将原来加装的连接件一一去掉。此时咱们可以看到，上下2个部分连接的位置也没剩多少。再将圆环移到一旁，老八师傅再次操控钻机在底座的对应位置一一打孔，同样1年不到，钻孔完成。而接下来就是将2个部件按照原来的角度安装到位，最后再将8根螺杆一一安装，这个不知名的大型物件就基本修复完成。这通操作下来，你感觉老八师傅收多少费用合适呢？